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今天的影片。我是 Fred， 今天要教大家如何快速入门 AI 工具，让你真正从0到1能够快速入门。那今天的内容呢，一共分为3个部分。第一个，我们在学习任何东西的时候，一定要怎么样建立一个正确的心态。所以我今天会带领大家打破迷思。OK， 第二步呢，我要教大家去建立属于你的学习蓝图。注意，这里是独属于你的哦。这个是上手 AI 的关键，其实就在于 SOP。以及最后呢，我会用3步骤说明我是如何利用 ChatGPT 来融入到我的 SOP 当中，帮助我变得更有效率。OK， 那让我们进入第一个部分。平常啊，我最常听到周围的朋友说的是我没有兴趣，我不想学习，或是我没有空。那在这里呢，我想要很直接以及很诚实的告诉你，在这一次的 AI 变革当中，没有人可以置身事外。如果你不信的话，可以上网搜寻相关的关键字，无论是悲观也好，或乐观也罢，不同的文章呢，它从不同的角度出发，但你都可以发现呢，他们最终文章都抱持着一个结论，就是在未来 AI 一定会成为你生活以及工作当中的一部分。所以这个是我希望大家第一个抱持的信念。为什么？如果你现在说你没有兴趣，说你不想学习，那 OK， 你在未来的时候一样要花费时间去学习。那为什么不从现在开始呢？第二步，或者是说第二个迷思，大家都会说，我对 AI 的原理一点概念都没有，什么深度学习、机器学习，那我是不是就没办法学会这个东西？错，在这里我想要提出一个比喻，相信大家一听就懂。我想请问啊，各位在学习骑机车或开车的时候，你会去理解汽车跟机车他们在设计时背后的物理学原理吗？或者是说那些复杂的技术人员需要制造的构造或理念？顶多你也只是在学习的过程当中稍稍了解一些考试需要的内容。所以学习 AI 工具，它就跟骑机车开车一样，重点是在于实作。你不需要很懂里面的原理，你也可以把它用得很好。所以这是第二个迷思。最后一个就是我不知道如何入手，这个就是我今天最想打破大家的一个理念，就是那就从今天开始由我来教你。那对我来讲呢，我自己在学习 AI 的过程当中，我看了很多网络上的影片，但是我认为呢，最接地气以及最能够帮助大家上手 AI 的关键，其实是在于找出 SOP。SOP 大家都理解，就是一个标准的作业流程嘛，就是我按照步骤1、步骤2、步骤3，到最后把整个步骤做一个完成。这个东西它是企业界很常用的一种作业方法，但是我在这里呢，想要把这个概念用在 AI 的学习上面。为什么？其实东方的教育跟西方的教育是非常不同的。西方的教育他们是一个萝卜一个坑，你会很常发现他们在设计他们的课本的时候，很常是碰到一个问题去解决问题。但东方的学习方法是怎样？他会先给你大纲，他会给你一个目录，他会给你一个蓝图，让你能够跟着他一步一步，你先知道大致的轮廓，接下来呢，你按图索骥的去跟随这个流程去操作。所以呢，在下一页 PPT 我就会告诉你我自己梳理出来的3个步骤。OK， 这个步骤呢，就是我认为你在学习 AI 工具的时候可以 follow 的3个简单步骤。第一个步骤就是找出自己生活或者是工作当中，或者是你想要把 AI 当作工具融入的一件事情，先整理出它的 SOP， 像这样，它有步骤1、步骤2跟步骤3。再来呢，以步骤为单位，注意以步骤为单位。
这个就跟你在学习章节一样，首先你先找出独属于你自己的 AI 学习蓝图了。你想要在你的改变的事情当中，去把 AI 融入到可能步骤2当中。于是你在步骤2当中尝试找一些 AI 工具，你想要做融入，于是你就会有这样实践的一个过程。OK， 那在实践过后呢，最重要的事情其实是最后一步，就是呢你要去检视。当 AI 融入到你的这个工作流程或是 SOP 当中，它到底有没有对你带来实际效率的提升，或是帮助你改变到你整个工作流程，它是否有更加的优化？那因为每个人去定义一个 SOP 优化的标准不同，所以呢，我在这里就不详细列出，但是你可以有你自己的标准。那如果说你不清楚说怎么去定义一个好的 SOP 的话，也可以在就是影片的下面留言，我也要回答来大家。那基本上呢，我就是按照这样子的一个步骤，去反复的在每一天或是每个星期，逐步的在我的工作流程当中把 AI 融入进去。那接下来呢，我就会分享一个实例。那我接下来就用 ChatGPT 来当，就是因为这个是大家最常见的 AI 工具，对，但它不是全部，它其实还有很多很棒的其他配套工具，包括我今天会讲的一个。那因为资料收集跟整理资讯啊，资料收集就是已经是大家最常见的功能了。那整理资讯 ，ChatGPT 摘要资讯的功能其实大家也会。那我今天会想要告诉大家一个快速制作 PPT 的办法，那就让我们进入实作吧。OK， 那今天呢，你想要快速制作 PPT， 需要有2个东西，一个是 ChatGPT， 我已经在这里开好了。那另外一个呢，是一个东西叫 MyShow。OK，MyShow 它就是一个可以帮助你快速制作PPT 的一个工具。那我们先不看这里，我们先到这里。OK， 那假设今天我是一个大学教授，那我想要为我的学生制作一个如何制作自己的 SOP 的教学 PowerPoint。那这个就是你会给他的输出指令嘛？那关于输出指令，它其实是一个你接下来在学习 AI 另外一个很重要的课题，但我就不在今天提到。怎么问，它其实就会决定今天它输出的品质是好与坏。那我请他以 Markdown 的程式码的格式输出。那 Markdown 是因为要配合 MyShow 的那个程式码的格式，所以我们就来输出看看。好 ，OK， 好，它就会开始列出里面的内容。我们稍等它一下。好，大家发现有没有很快啊？他帮你省去了收集资讯、跟收集资料、跟整理资讯的过程，还有就是整个章节的纲要。OK， 我们再等他一下，因为我想要就是完整的让大家看到说整个输出的流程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就在右上角按下这个复制。那我们接下来要进入到 MyShow 里面呢，我们看这个 Import and Create， 然后你看到这里已经有帮你把 Markdown 的形式弄好了，那我们就做一个 Copy and Paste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就继续。好，你就会看到它在这里开始在帮你跑了。它已经在帮你开始在套模板 ，OK， 所以你在这里就可以看到它帮你制作好的 PPT。OK， 那这样就制作好了。没错，它有些是需要付费，但有些是免费的就好了。当我们按右上角的 Download， PDF， 需要。等一下，我稍微看它一下。
OK， 它就帮你下载下来了。好，我们把它打开来看看。好，那你就会看到呢一个 SOP 的一个 PPT 就做好了。那你看这个就是，我们就回头检视，它有没有在过程当中帮我省去了更多的效率，还是说它其实制造出来的 PPT 是 garbage， 就是完全没有用。但是呢，就是这个是今天就是最后给大家看到的一个实例，所以希望今天的分享呢能够对大家有用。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